我说，人家约了你，你为什么不去啊？我还以为你就喜欢这一款呢。我对脑沟浅的没兴趣。哎，昨天你是怎么形容脑沟浅的来着？圆白。对，圆白。痛！可以呀，小美，要么不出手，一出手就条这么大的鱼。哎，你和庄宇高中就是同学了吧？老实说，是不是早就看上人家啦？怎么可能？我在高中的时候最看不惯的就是他了。好啦，我们帮我看看样品够不够？咱也没画过，咱也不敢说。小美，你说说，你这情书上到底写了什么呀？能追到众人都垂涎的男神。你快说说呀！对呀，天机不可泄露。清水村的葡萄总没人会拒绝吧？是他临时有事来不了了。星星躲着月光，我们放开手掌，忘了愿望，也许才不会失望。想着你的目光，雨落在眼眶，它会弯弯眉。哎，我说，人家约了你，你为什么不去啊？我还以为你就喜欢这一款呢。我对脑沟浅的没兴趣。哎，昨天你是怎么形容脑沟浅的来着？圆白。对，圆白。撒比那庄宇，我倒是要让你看看，谁才是真正的圆白。就翠湖了，加油！这里，把箱子搬进电梯就可以啦。好。小心！庄教授，我来了，未来的日子相处愉快哦。你是不是美人鱼？这里有没有什么隐藏摄像机啊？没有，以后我们就是邻居了。这是我们家乡特产的葡萄，还请多多关照啊！一定。
像你这么懂礼数的小姑娘，现在真的是不多嘞。哎，我有一个侄子，年龄和你差不多，不知道你想不想？不用了，不用了，奶奶，我已经有男朋友了，谢谢。哇哦！这露台布置的倒是挺精致，主人还挺有品味的。怎么是你？这是我家露台。突然觉得不精致了。哦，庄教授，一定是特别的缘分让我们再次相遇。我正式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虞美人。上次的事实在是不好意思哦，这是当季新鲜的葡萄，聊表一点心意。果然还是跟以前一样没风度。哎，庄教授，等等我！庄教授，等等嘛！这里是私人住宅。没错啊，我就住这儿，就在202。这么巧，你也住这儿啊？小鱼，这是你男朋友啊？阿姨，他怕生。挺好的，挺好的。你看，没骗你吧？我真住这儿。这个我给每个邻居都送了，是我给邻居的首次见面礼，你也收了吧？不必了，已经见过了。人家都说伸手不打笑脸人，大家都是邻居，你看，要不要？哼，我知道，是我太唐突了，不好意思哦。我把葡萄就放在这里了，那我走了。5、4、3、2。等一下，张教授，我在，是不是感受到了邻居的可贵？把东西带走。难道是因为不喜欢吃葡萄？